我17年的兵，打越南我们19年打的越南的。17的啊。我们是一直回不去啊。我们摆一下你的经历。摆啥子经历哦？几十年了，我们投屋都是40-50年了。退了屋都40-50年了。是哦。那上次说的这屋头的大平河算不算数嘛？你们国家是真嘛？我来煮嘛。啊。要得嘛。反正看起钓不到这个大鱼，到时候上来就给我们摆一下你的经历。摆啥子经历哦？摆。那我们就去钓嘛。钓了上来再来弄起耍一下，摆一下，好。那一个慢点做。好。要想鱼上岸，必须拿粮食换。你就不懂了噻。我负责钓大鱼，你这边的话，我就给你打这个，来个3-4把。好，就给你和饵料，你就一直抽，你就抽小鱼钓鲫鱼，知道吗？好，我们醒5分钟，我们就开始各负其责哈。我抽，我拿，我继续抽。我这回去拉伞，我老婆就钓了2条，一条小鲳鲳，哎呀，还有一条小鲫鱼。接下来就是狂了。小鱼，又是小鲫鱼。吃鱼啦！今天吃鱼就靠我喽。看看哇，这个发光了，不错不错不错。又上来。你看我那个。哇，可。大鱼钓不到，来钓小鱼。这个可以。哎，我这个几块先拿起来，又上一条。这个几块还可以哈。啊，是不是啊？是不是鲫鱼的球？又来一位，兄弟们！哎呀，看来我这个大鱼还是有点难。老婆，你继续钓哈。我要完成一道菜噻，等会儿我来找你，你尽量再多钓点。你看我们现在，你的任务是完成了嘛？但是我现在的任务还没完成呢，对不对？等我。Hello， 开玩笑，搞一道菜那不简单是不是？看这个漂不漂亮？然后我捡了一包这个，哎，这个等会儿再看哈，我们打平伙的时候再看，就这样。好的鱼啊！对啊。这些个。对。啊！大油你加个奶，这是。总要弄这油。快，我生气了，硬是的。我们当晚辈的给。啊，要得。我们这个。江南烟雨所惆怅，听得乌篷轻摇桨，心不知所向。划船小鼓声声唱，崎岖断人肠。谁家墙头有美自芬芳？人间一场烟火，你曾盛开过，可醉人在心窝，从此孤独活。江南花已凋落，怎堪再斟酌？可怜良辰无多，情丝无人说。1984年，庄稼还没收割完，女儿躺在我怀里，睡的那一天，今晚的露天电影没时间去看，妻子提醒我修修缝纫机的踏板，明天我要去邻居
家再见。眼前孩子哭了一整天呐，闹着要吃饼干，蓝色的迪卡上衣通往心里钻，蹲在池塘边上给了自己2拳。这是我父亲日记里的文字，这是他的青春留下来的散文诗。几十年后我看着泪流不止，可我的父亲已经老得像一个影子。小的时候吃过这个没有？看到没有？还是很巴适的，明甜，香得很，浓得很。好咸哦！对，甜了。有没有？是啊，它落下去我都闻到了。我们看宝藏，芝麻开门。那啥子晓得不？松苗。哦，可以拿来引火，下面还有嘛？哇！刷把劲儿，刷把劲就长那个样子，是吧？还像扫把劲，可以拿来当扫把扫那种扫把劲。来呀！孙儿到起是吧？看我那把孙儿引火多安逸，你可以引好几灯火了嘛。高兴。有几个职员？100个。你老伴儿？多人吃的是他是。哦。哦，那个时候造的啊，那是以那个时候来军装哦，知道吗？讲中我没去过。对越作战40周年纪念是吧？79年2月，参战老兵，那个时候有没有啥这些？遇到啥这些多记忆难忘的经历啊？这时间离现在了，这是啥子都没得啥子。没有遇到，比如说多闲的那一。打仗那本来就是危险的哦，各方面那个，那知道他不能人命，就是但是我们国家来说，一做嘛，武器各方面都多，想的要啥子武器就是啥子武器。还是全靠你们那个时候把仗打赢了，是吧？现在那个时候的战友儿还得联系没有啊？现在都得还得联系啊？还得来用。算得上是生死之交哦哈。摆那些人就摆1天用不够。手里去当兵就是为了保卫祖国吧？那是你的职责的吧？那是。19岁就去，好多岁回来的？问的是2岁回来。22岁，哦，就相当于3年。哈，主要是那边负责啥子些？我是那个机人哦，打重机、打飞机那一起的。哦哟，也是打的那种哦。我们一个班成挺积极很哦，那
个本来那个打仗就是为了保卫祖国人，因为有了柴油摩托飞。不着急嘛。在边防可老的兵和边防部队，这一会儿就不服气哟。那个名字就叫自卫还击，就让我来积累这个。我们下了我们得自卫还击是吧？西大道南霞光，我何其心生与你怀，长夜满血流淌，难同当福共享，听力起了脊梁，五国万将一人爱。一端那个土豆儿，那个是酸辣菌儿哈。苍天只羡一角日月悠长，花大地只画一缕山芋和牧羊。今天把又麻烦了啊！也是，好不好？国家上来整一噻，那个接的。今天开心不？对嘛，开心就是对了噻，本来就是为了生活，是不是？那。怎么样？啊，怎么样？没一点点腥味吗？一花一木悲喜尽藏。要得了，我们给他收了。啥？不晓得，那主要是山路不好开，随随便便录一个，看得近点儿。来，看得近，高兴就声音大一点儿，1、2、3，耶！生在东方，七大道满霞光。那就当兵就是为了保卫祖国，那是你的职责。他是打仗，他本来就是危险的哦，那知道他这个人，随时都做好了那个的。感谢一位为国家做了大的贡献，我们就是一把那个仗打完了，我们才那么幸福啊，对不对？真的感谢，好。包一个啊！身体健康哦，天天开心哈，酒要少喝点，听到？哦，对不对？身体才是最重要的，好不好？平常我们没事忧伤来耍，到时候又来陪你，好。要得，下午又来陪你耍哟，又来看你，拜拜。